我只是反对他一件事，他就说不然店长给你当啊。然後没有，但我的口气其实不是这样。谁知道你口气是什么？但因为我们用文字，就是文字很容易误会了。他一件事，他就说不然店长给你当啊。没有，但我的口气其实不是这样。谁知道你口气是什么？但因为我们用文字，就是文字很容易误会了。因为后来我有打给他，就啪啪啪啪啪啪，我一以为他是在讲气话，后来打给他，他就说，然后他跟我讲话口气，我就知道他根本不是那个意思。然后其他人就出来当和事郎，元浩还说啊笑一个吗？莎莎完全消失，假装没看到，他就赶快，他很怕人家吵架。你也没有出现啊？我有，好不好？我说怎么了？我完全不知道状况怎么会这样。木瓜啦，好了，木瓜也可以。木瓜，我可不可以有一点自己的选择？我觉得鬼鬼就是他其实很真心讲，建议鬼鬼是因为现在身为店长身份不一样，就可以在每一句话讲出来之前先冷静一下，然后想一下。那我觉得亚伦的话，他真的很认真，他会认真到他觉得说旁边的人没有跟上他，其实很多是团队要一起完成的，所以我觉得他可以给伙伴们多一点空间，我就很期待这间店接下来会很棒这样。